各位观众大家好，2023年台湾企业甲级足球联赛第二循环的第二轮，这场球赛我们是来到了辅仁大学足球场，要为您送上的是由新北航源 FC 迎战来访的台北龙。那同时呢，也几乎可以说是辅仁大学跟台北市立大学两支大专劲旅的对决。我是今天的主播李宏斌。所以本季目前其实除了台钢在积分榜上了比较明显是处于领先，七轮比赛下来拿了18分的积分之外，从第二名的台湾十五14分呢，到第六名的福图之间八分，其实中间的差距并不大。好，这时候裁判尤明逊吹响了上半场比赛开始的哨音，看到是台北龙控球来进攻画面右侧的大门。好，地球外的远射，看到是黄佑威。好，朱德才在对台电那一场比赛。好，这球送到禁区内，过了空门了，看怎么样做球。哎呀，还有没有黄国福再射哦？杨振俊这球直接被阿维斯卡拦截，请问言上去左脚的远射，可惜啊。好，朱义成来扯左边，看一下这一脚横传的品质如何，做过来后面有了 ，Goal！ 周宇杰。在开赛第14分钟啊，朱义成在左路的一个横传，中间呢抢点的球员虽然没有很好的射门机会，但是呢也是吸引到了防守者漏给包抄远柱的周宇杰。哇，这边黄佑威连续过了3个之后又给周宇杰，但是呢周宇杰在他的 first touch， 赵维杰何建伟第一时间跑到禁区内了，杨成俊。对，秦文彦内切射门，李俊凯盘带魔人，这球给了好球，何建伟到禁区内小角度射门。哦，朱义成来了一个假动作，清掉了障碍，左脚射门 ，Goal！ 才说第二个进球还没有出现，朱义成还是凭借自己的一个在前场非常冷静的持控球的能力。好，这球做横传，哦，好，53分钟已到点，今天执法的主裁判尤明逊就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新北航源 FC 在这场比赛呢，也是靠着上下半场各进一球，也让新北航源最后就是在自家的主场以2-0来击败了台北龙。好，今天这场比赛的转播工作就为您服务到这里，我是李宏斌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